老师怎么当才好？大学百种课堂线下。期末的那一天，比如说五点要学校的这个电脑的网络资料关了，中午十二点他都还不出现，爸就是有那么两三个，我就是找不到他，找到家里也找不到，等到突然终于有人接电话了，他爸爸接，他爸爸还说，就我找不到我儿子。没有，我好几轮礼拜都没跟他联络了，你要到他就可以跟我联络一下吗？终于有一个女孩子打到他家里，他妈妈说什么？妈妈说。我说大学课堂线下，今晚11点，大学生了没？